我老掉姐那边了没？那个提了呢？到了喝啤酒那路，20块多块钱，20块喝啤酒打回来。打回来丢。老毛我看见了，看没看啊？这个这，那个挺难的呀。别的，我别去。这对，好的，还加高点味。啊？我过去了，那个你去看我。哎。要体育场，就体育。还好几路米，还好比较好点啊。就那么大种，我不多多。那别进去了，底下有点跑，那得行，那得行，往大。底下有。我这位，啊，我这位，我那边。没来不来。你干嘛回家了？回家回去干，他拍照耶。啊？那拍照回去干啥子的？哦，有些。你别我。就这么点点价而已。去看就那么好。就这样就这样，我就别就一见面就。我做就是。我也中，我们起码给分量高度来中。你考那个今天买了跑嘞，你考今天买了一位。这不到位，老在红大街上跑。那我看到电脑上，我讲，那我现在在，都我给点了。这个路，啊，我觉得。Aqui, você leva lá. Oh, lá vai aqui para o pau. Deixa eu ver mas aqui mas chepe já me. Lá vai cá aqui para lá, pau. Deixa eu ver mas chepe mas aqui de. Thank you.